Hello，巨猫，RO 吼一样，圣歌试炼。看一下可以打多快，我只能这样说。呜呜。其实法师清场还是很快的，你看我这样一发下去，其实我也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对应属性。不过陨石下去，基本上能控就是会晕的部分，比冰冻还好用，我只能这样讲。那剩下再用一发火箭。通常我都是在组队的时候讲说要打两场，这样子的话就不用花太多的力气去再一次组队。然后当这一场打完之后，如果不打两场的人就会自动的离开，还会打两场就是会留下这样。那基本上你也可以用就是加入别人组队的方式，然后。如果你加入别人组队的话，最主要是要把你的技能控制好，因为如果你是自动发技能的状况啊，那你的那个陨石会乱发，然后它会发在怪的底下，可是怪会跑过来，就会变成说，在你发动陨石在念的时候，虽然怪打不到你等等等之类，但是它会发生一个状况，就是它走过来了，所以你的陨石会变成空包弹。大概会有这样的状况发生，对。然后比较会玩，像这个猎人，他就比较会玩，他是会把怪给聚集起来，然后让法师一发给解决掉。其实这样的话，速度就会变很快。你看我的共同时冷却时间太长了，等于说我发完招之后，我还在罚站。然后这次会被断招的哦，就是如果你的永上时间太长的话，怪一直打你是会被断招的，所以大家才自由新生大大才会就是巴哈姆特自由新生大大才会主张就是要把可变永上这个部分变成零，就是530这样。可是如果我依照我现在的装备状况，就算我不去做奔跑套装什么的，我的可变永上的部分。也可以到达90%，所以是还 OK。就是如果你们有看昨天的影片，对，前天、昨天跟前天，因为昨天跟前天是同一个系列。好，没有人走，太好了。其实很快，因为这总比你去躲香蕉啊，还是去躲人。还要来得快，我只能这样讲，就是圣歌试炼的部分，所以我才比较推。至于其他的什么冒险者手记这个，我真的很不推荐。冒险者手记要东边买买西边卖卖，然后那个地图又非常难按，就是很不灵敏，我只能这样讲。我原本是要录的，可是到最后我真的也放弃了。所以我现在被围殴。也不会发生什么事的状况，就会发生了。这样，好，2.9秒，希望还可以再快一点呢。溜溜猴，我都不知道它属性是什么，是克属，好像就会是紫色的。如果是伤害降低减半的那种不克属的，好像就会变土色的。哎，奇怪，怎么没有人去转轮盘？这一集是圣歌试炼，下一集可能就是迷雾之声吧。带大家玩一下迷雾之声哦。
像这样。那如果你在手控的时候，你什么都不按的话，它会自动找怪，就好像我说那个自动的，那个全自动的状况下是一样的，就它会放在怪的底下。可是这个状况最好是怪在你旁边的时候这样按，不然还有下一轮啊，让它去转吧，我累了。哆啦 A 梦。基本上最保险的状况就是用暗影之臂，然后暗影之臂发完招之后，它可以抵挡10次的攻击。然后再发这种大范围的 AOE，会比较不痛啦，而且还保证可以发，因为它可以攻，就是有10次的抵挡，就是抵御的部分，就是免伤。10次哦，只有10次。那一招配大风，那个暴风雪是还蛮好用的。我看，好，打完了，不到8分钟。应该说整个时间我不用花到10分钟，因为加上组队什么的，其实基本上就可以。然后我会再问一下，如果说我要继续打下一场的话，我会问说。迷雾一场 OK 吗？这样子，可是没讲话，应该人都跑光光了吧？哎，好慢哦！我的天呐、啊！迷雾一场 OK。好，然后就委托这边迷雾之声。好啦，那我们下一集我都可以。OK，好，太好了，那我们就下一集迷雾之声见吧。然后你最主要是你的那个。队伍这边，这边要改迷雾之声，然后等级要求30到200。好，我们下期见，爱你们了，嗯。